演变成什么样？大家下午好，已经是到第2天了。昨天晚上胖东来买的东西吃光了，吃了4顿，就是晚上1顿，夜宵1顿，早上1顿，中午1顿，是终于吃完了。哎呀，现在的话是，手机带了，每次出门我得记一下手机带没带。现在是下午的4点钟不到，准备出发去曹魏古城了。我其实也有在想，是白天去好还是晚上去好。最后的话决定下午，如果运气好的话，说不准刚好能逛到晚上，能看一下夜景什么的，这样就2全其美了。出发！哎呀，太阳好大！我发现了这里的话，真的有很多三国元素。就刚才那边，就是昨天胖东来的对面，那边有一个集团叫做三鼎集团，就三足鼎立嘛，三鼎。然后出来的那种楼叫做桃园，那上面写桃园2个字，估计叫桃园大楼什么的。然后就在这边，哇，瞬间就感觉与众不同了，好大的一座古城门呐！曹老板其实对家乡应该还是挺好的，许昌好像从3国年代就叫这个名字，到现在也没变过。许昌城啊，是什么？许你昌盛的意思吗？名字也挺吉利的。哎，我看那个城门门口有条护城河来的哦，护城河就是这条吗？哦，我看地图上河就是这一条，我把它当成护城河了，应该也算是护城河吧。哎呀，3奔子到了。上面是三国剧场，这边有个汉服文化体验城。其实我有点想试试看，我这个体重，我这个身材能穿汉服吗？来都来了，要不试试看？价格便宜的话，就是不会太贵的话，或者说有我这个尺寸的话，我可以试试看。感觉好像男的很少会去那个景区换衣服。哦，都是汉服体验馆。哇塞，这边都是女的衣服吗？有男的吗？我这个体重能穿吗？有点难。正常。天呀！男的比较少。哦，这种是吧？哦，这个也很好看。对，咱对面的店里边也有。那如果说要租的话，大概多少钱呢？99。99一天呢？对，蛮便宜的。加上装扮。那能找一下有我这种体重能穿的不？这应该都差不多。都差不多。对，因为它就是那种这种系统。哦，那要不那个我也租一套吧。可以啊。可以啊。行。来这换衣服。试试，看看能不能继续。可以。不紧不松。哇塞！上衣可能有点。咱后边那个
好像还可以，大概可以。哦，这个也是套进去。没事儿，这样 PP 也可以。哦，啊，这全身镜吗？啊，这，哦，挺好。但就后边一点，可以。就这。哦，就脚露出来了。对。那没事吧？反正也不是说一定要那么还原，就是穿就行。哦，压力直接给到了我方。没事，开不进去。有点热。可以随便。无所谓好像。这好像那个啥，吃播的那个谁也用的这个，那个老王。老王。雅比，哎不是，雅哈比比。啊，雅哈比比啊，那个。用的不是也是这个？我也经常看。我还喜欢看他们那个就是大胃王什么干饭什么3000克还是什么东西。还有那个吃辣的千金。他们那个吃饭真吓人哦，晚上不小心刷到了，肚子会饿的。不敢看。吃饭的时候看一下子，老爽了。可下饭。拍短视频了。我下西瓜跟B站。搜搜吧，什么名字？下面就变了。哎呀，忍不住就想闭起来。就是变胖是这样。好紧张啊！本来是康的，你哪儿的？我人吗？上海的。哇，有实力。睁眼睛。你上海一定要告诉我们你租的房子。毕业。不能在上海有房，要不然我该截图了。有房也不是自己的房子，都是父母的嘛。你看，我喜欢去超城市明星。贴家这么了。我不甜，我主要是你去吃西瓜。我也大饼。在这儿。去哪儿买蔬菜？漂亮吗？哇，我脸好白啊！没了，你看这边。哥，如果没的话，考虑3花吗？你是来三花来的吗？去过了，昨天。没有，就是本来是来郑州玩的嘛，然后就附近都玩一圈，难得来一次。郑州好玩吗？郑州好吃，还蛮好玩的。河南吃东西，那个各种什么面条啊，什么都吃的老爽了。刚才也考虑做簪花吗？你后面那架子上看有没有？我嘴巴别碰到别的声音。像平常来这儿租衣服的人多吗？多。就最近天气热的嘛。化妆不是咱们带化妆是60。对。我们南边都一直在下雨哦。
天天下雨，来这儿就挺好，天天都是那个晴天、大太阳。对呀。老开心了。太热了。那你可以去南方体验一下那个叫什么江南烟雨啊，天天下雨。对。这妆就有点偏素。没马尾了，然后你看要簪花还是？我不懂，都可以。你觉得怎么样好一点都行。因为马尾它垫边只有一个，然后好像用中。而且我头比较大嘛，它那个假发有的不一定好戴。脸变成什么样？好奇怪。等一会儿吧，刚换发票了。等你吧。簪花的话就是头顶戴那个花。没给你借那还有哪个？可以的，就头顶戴个花也挺好。行，我就给你借。哎，好，谢谢啊。变这样子，照照镜子，天哪！摘眼镜，哎，好奇怪啊！哎，好奇奇啊！完蛋了，好羞耻啊！这个，哎呀，我本来想穿点衣服增加点代入感，没想到变这样子了，啊，好羞耻啊！救命啊！我本来觉得我可能化妆成一个董卓的一样，结果现在化妆成了一个像什么？像宫殿的贵妃哦，头上戴的像那个胜利归来，然后就庆祝的时候给你戴个头上戴个花啊什么的。哎呀，挺好，反正都体验一下。曹魏古城来了，迎接，我该怎么说？曹老板的老家来了。哎呀，完蛋了！这风一吹，裙子飞起来了，我靠！完蛋，这裙子松掉了。哎，这系的不是很紧啊。完了，裙子走光了哟。好奇怪啊！这裙子乱飘，待会儿给我吹飞掉了，押金都不退了。紧急的加固了一下，活过来了，太吓人了！那裙子要掉了，我跟你说，哇，这种体验从来没有过的，裙子飘起来了，我天哪！太吓人了！哎呀，总算是还好，刚走出去没2步就那个什么，还能紧急的拯救一下，不然走到路上掉了，哇，那多尴尬！裙子飞出去了，飞掉了，我天哪！我们继续逛，完了，今天这个衣服拍了太长时间了，关键大家肯定想看古城里面，不是看我这个大脸。画的这么奇怪的哇！它还能飞无人机，哎，我带无人机了，有机会的话，待会儿过来飞一下也可以。我这次出门特地是带了无人机。哦，总之一进来的话，这边有很多吃的，但是昨天吃太多了，今天就先逛逛吧。哎呀。他这边门口很好，他就有提醒，禁止拉客人员，就防止那个旅游被宰啊或者被坑啊，一直在广播。哇塞！哦，这里还有甲位哦！天哪，甲位比汉服帅啊！我要穿那个将军服。
手里手持一把利剑，挎在腰间，走起来那个声音哦，咔嚓咔嚓那个声音，肯定帅哦，颇有这种董卓的风范，好吧？就差这个酒池肉林了，是吧？哇，这里的建筑都是这个三国汉朝风格，少了那种唐朝的叫做涂料的那种鲜艳的感觉，但是又有木头的，怎么说呢？文化也是在不停的进步的吧，朴素嘛。对酒当歌，人生几何？这曹操写的。哇塞！人家穿汉服好帅啊，我穿汉服像一个丑八怪，很吓人。先烤冷面，烤肠多少钱一根啊？3块。3块。对，有什么味道的？3种口味，有黑胡椒的、原味的、辣条的。你知道现在还不想吃，便宜挺便宜的，待会儿回来有机会买吧。3块啊，真的是平民价了。我发现草味古城很多古城都挺像的，但是呢，它还挺适合过来吃小吃的，因为价格真的就不是那种景区价哦，很平价。你像鱿鱼串10块钱2串，正常就是在外面吃也是这个价格，在里面吃的话就是多了一种风情嘛，能让大家穿这种汉服来里面走走体验一下。然后你会发现这个楼哦，远看远看就是很像仿古的那种楼，但是它近看，哎，这不就是居民小区吗？外面涂了层漆，然后加装了一个屋檐，一下子就变成仿古风格了，是不是？哎，这还蛮有意思的。实质上就是一条步行街啊。肉夹馍8块钱一个，哇，还得是蜜雪冰城啊！冰淇淋球2块钱，太吓人了，这价格。这样也挺好的。如果说只是一条这种古城街的话，很多当地人嘛，就像我在大理的时候，就大理古城呢，当地人其实不怎么会进来，因为价格也贵，然后味道的话可能也不是那么好吃，不正宗嘛，当地人就不来。那你像这种街的话，就有点像很多城市的步行街啊，年轻人平常就组团来这儿逛一逛，是吧？哎，说是曹魏古城，其实已经也没留下什么痕迹了，留下什么从古时候留到现代的一些东西看不到了。毕竟是三国离现在有多少朝代了，是吧？能留点什么明朝、元朝的就已经很厉害了。你看三国时期那都
几千、2000年前能留下来，真的是留不下来。能留下来都是围起来的，绝对是这种古董级别的，所以看不到曹老板的遗迹了。三曹七子，哦，这是套圈的，我以为是文物呢，套圈的。这里是个大舞台，看样子也废弃挺久了，不然的话也可能在这儿有什么说书啊之类的，肯定很有感觉。这里还有叫2元超市，2元，通通2元是吧？这种超市我是喜欢逛的。看我发现了谁？会赢的。大丈夫でしょ。だって君弱いもん。哇塞，吃的真的好多啊！但是我化完妆了，那个嘴巴红红的，我都怕吃了之后那个什么酱料哦，粘嘴巴上会很难看。因为化了妆，所以让我没有办法敢这个大胆的开吃。哎呀！感觉晚上会更热闹，像这种店的话，应该就是晚上到时间了，人更多了，开门。哎呦，怎么还有战国风哦？三国还不够老，还有战国风。而且这里的汉服哦，不是说一种种类的，各种各样的，反正各种朝代的衣服应该都有。如果说大家来的话，可以不用在门口就直接穿，你可以往里面走一走。里面的话种类更多。哇，这边好香啊！这家店的香味简直溢出来了，老远就闻到这家店的香味了。这么好吃啊！串串香1块钱一串，哇塞，真的好香啊！完了，闻到这个味道，我肚子又饿了。妈呀！好，逛完了，就是这样一条街。我想象中的可能像类似是博物馆那种感觉，实际上的话是一条小吃街。哇塞，这里更漂亮啊！曹魏不夜城哦，这什么感觉？感觉像还原那个赤壁之战的赤壁之战。曹魏不夜城，这里建的真的是远处看上去很像是那个船的船沿，就像一条大船。然后看到船的话，就想起这个非常知名的，还真是船，我就说嘛，非常知名的这个赤壁之战。所以说曹魏不夜城意思是曹老板睡不着觉了的意思。看到这城就睡不着觉了，想起了不好的事情。大船，这里人就稍微少一点了，但是建筑的话风格不一样，更加的喜庆一点。一个应该就是感觉有点偏汉朝的那种风格，这种的话其实有点偏，好像唐朝建筑一般都是会涂的这种很艳丽的吧，其实我也不大清楚。就这样子绕一圈，
看看外面是什么。从这个城里面走出来是什么？哦，是停车场，好大的停车场啊！来这儿就不用担心停车问题了，挺好。差不多就是这样一圈，逛了一逛。那主要呢也没啥，可能我这个妆比较好看嘛。这一期的看点是我这个妆比较好看，我这个帅气的汉服啊 ，cos 的这个董卓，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？我感觉比起董卓来说，还是少了一点那种，就是脸上那个再圆一点，然后再那个狠一点，就更像了。我像谁呀？我感觉谁都不像啊！哇，古时候哪有这种大圆脸的人呢？谁都不像，哎，真难受。这样，拜拜。